老虎被称为百兽之王，那攻击力真不是盖的。老虎捕捉到一只羚羊，看它平静的姿态，就知道捕捉过程一定很轻松。这时又来了一只更加强壮的老虎，双方为了食物打了起来。稍微瘦小的那个眼见打不过，就趴在地上表示臣服，把猎物让了出去。而大型的东北虎是连同类都要害怕的存在。这群老虎正要关门，看到强壮的东北虎走过来，吓得直接放弃关门，情不自禁的往后退。随着东北虎的步步逼近，老虎直接躺在地上，翻个身露出肚皮，这也太怂了吧！这只东北虎和孟加拉虎打起来了，双方展开了你来我往的较量，互相跳起来用爪子去攻击对方，每一次的力道都用尽了全力。这时有只老虎上前添加，但双方还是谁也不停手。但能看出，后来是东北虎占了上风。男子安装的摄像头想要拍摄老虎放回山林的第一印象。老虎是训练过有性的，不用担心它在野外无法生存，人们躲得好好的，然后按下按钮，箱子外的东西慢慢卸下。但老虎在箱子里已经开始焦躁了，然后在打开大门的瞬间，老虎直接狂奔而出。别看大鹅的体型不大，但是脾气大得很，动不动就直接武力解决问题。面对攻击这种战争贩子，大鹅也是十分有气势。面对攻击的咄咄逼人，大鹅直接不惯着，上去就跟公鸡牛打起来。面对气势汹汹的大鹅，公鸡也是落荒而逃，败下阵来。对方体型上的优势，对于大鹅来说都不是问题。面对长颈鹿，大鹅也是该出手时就出手，丝毫不带退缩的。大鹅心想，你不是比我高吗？我就飞起来咬你。虽然大鹅飞不了太高，但是足以震慑到长颈鹿了。面对这个情形，长颈鹿也是掉头就跑，离得大鹅远远的。这边小男孩十分狼狈地趴在地上，原来是遇到了一只大鹅。只见大鹅直接站在男孩的背上，不停地啄着男孩的头，男孩疼得直咧嘴，毫无还手之力。直到大鹅自己停手，小男孩才脱离苦海。这只狗狗的脾气也不太好，大鹅溜达到他身边，直接被狗狗咬住。狗狗见状，直接将大鹅拖到自己的小屋里。没想到大鹅在屋里直接开始反击，一口口地咬在狗狗身上，疼的狗狗顿时没了脾气，逐渐变得委屈。小孩子天真可爱，对任何小动物都十分好奇与喜爱。男子带着宝宝来到动物园观看长颈鹿，当长颈鹿抬起头后，男子瞬间将宝宝抱起，让他给长颈鹿投喂食物。毫不知情的宝宝瞬间被长颈鹿伸来的大舌头吓得嗷嗷大哭，而一旁的家长早已笑得前胸贴后背了。看小宝宝哭得伤心的样子，应该被吓得不轻吧？不得不说，这样坑娃真的好吗？当然，这也是对于那些野生动物，他们才会感到害怕。若是家中常见的小动物，它们则是另一副面孔了。这只橘猫被小主人紧紧抱在怀中，听着它碎碎念念的声音，喵星人都要懵了。主人，你这是讲的啥呀？我咋一句都听不懂呢？而在这边，这家的狗狗刚生了一窝小狗子，从此家里的宝宝就和它们成为了朋友。无论小主人走到哪，在它的身后总会跟着一些跟屁虫。看它们一直紧紧跟着小男孩，难不成是怕他跑了吗？看他们嬉戏打闹，无忧无虑的样子，有这样一群小家伙的陪伴，真是给了宝宝一个完整又快乐的童年啊！很多动物和人类接触的越多，也就学会了很多人类的生活习性。这只大猩猩竟然还会拿着毛巾擦脸，它一脸认真的样子，网友看后都忍不住调侃，这家伙什么时候变得这样爱干净了？而下面这只小老虎也是非常可爱，只见它一脸不情愿地蹲坐在一个小碗上，仔细一看，原来是在如厕。本以为它是只文明的小老虎，然而没过几秒，画风突变，小家伙在尿完尿后，竟然好奇地凑上去舔了几下，随后脸色大变，看着表情，真是让他终身难忘啊！通过主人的细心教导，一些小宠物们自然也学会了如厕的好习惯，但这也不免会有意外发生。男子发现自家狗子上厕所半天没出来，好奇查看就看到这番现象，顿时让主人大笑不止。这还真是个有味道的狗狗呀！甚至还有些小家伙们在上厕所时，竟然还闹出不少笑话。虫主家的鸭子自从学会如厕后，简直爱上了这个马桶，但在这天它却出丑了。男子推门一看，发现这家伙竟然在马桶上睡着了，难道是把它当成自己的小窝了？俗话说得好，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。老鼠的可恨，导致许多人们在家中有苦难言，不仅粮食被偷走了，甚至还会被老鼠吓一大跳。尤其是在国外，老鼠更是会顺着下水道出来。而为了制服老鼠，很多主人想出的办法都是寻找黑猫警长。但是对于家养的猫咪来说，捕捉老鼠那也是极为困难的。它们不像是野外的猫咪，需要老鼠才能活命，所以在遇到老鼠后，许多猫咪还会被吓到。相反，狗狗则就机灵麻利了，不管是老鼠还是黄鼠狼，只要名字中带着鼠，
那么通通都归他管。但这方法显然是治标不治本。为了杀鸡儆猴，许多老外也做出了许多实验，不仅尝试将液氮倒入老鼠的洞穴，将地面炸一个大坑，甚至还想出了铝块高温融化倒入老鼠洞，看着老鼠被洞里乱窜，但还是走投无路被烧焦。网友也是哭笑不得。几分钟之后，人们将铝块拔出来一看，结果老鼠的洞穴结构一览无余，真像是天然的艺术品。只不过老鼠就因为在天上骂骂咧咧了，这是弄啥咧？自然界内处处暗藏玄机，这头角马惨遭6头狮子围捕，本以为这家伙命悬一线，会成为狮子的午餐，可令人没想到的是，最后他却安然无恙地躲过了狮子的追击。镜头回放时，才看清他的一招飞马冲天，真是把自己的轻功展现得淋漓尽致呀。身为食草动物，要想在这弱肉强食的自然界中生存，它们必须时刻保持警惕之心，才能化险为夷，保住一条性命。这头疣猪正在河边喝水，只见它双眼注视前方，显然十分警惕。果然，没多久功夫，一只鳄鱼突然从水中冲了出来，想要将其锁喉，可疣猪早已有所防备，它一个灵活的跳跃，成功躲避了鳄鱼的攻击。这波操作真是够它吹一辈子了呀！可并不是所有的疣猪都会有这样的警惕之心。瞧瞧这头疣猪，来到岸边喝水的它完全放松了警惕，只顾埋头苦干。没过多久，便看到一群斑马来到它的身边，不知是觉得这家伙没有威胁性，还是它根本没有将其放在心上，竟然没有对其进行搭理，这行为真是太大胆了。你知道豪猪有多厉害吗？它们是狮子都不敢招惹的存在，只因豪猪身上覆盖着一层尖利的毛刺，有狮子鬼鬼祟祟的打豪猪的主意。没想到豪猪非但不怂，反而竖立起身上的尖刺，主动向狮子靠近，把狮子吓得是连连躲逃。而这只豹子还尝试着对豪猪进行抓捕，尾随在豪猪身边许久。但面对豹子的抓捕，豪猪表现得非常淡定，只要豹子走上前来，他就用长刺的一面对付豹子。豹子忙活了半天，豪猪肉没吃到，刺倒是吃到了不少。瞧他这副狼狈的样子，最后被扎得满身尖刺，豹子还真是不到黄河不死心，这可该如何是好呀？看看这只狗子的下场，因为调戏豪猪，嘴巴上被扎满了刺，但他也是运气好，遇到了一个负责任的主人，将狗狗带到宠物医院，打完麻醉，一根根的将刺取一下。可这只鳄鱼就没那么好的运气了，因为太贪吃，嘴上被扎满了刺，最后连嘴巴都合不上了。瞧他这副狼狈的样子，那还有半点水中霸主的样子，实在是太惨了。比特犬是人们作为斗犬培育的犬种，它们集结了美系斯塔福犬和斗牛犬的优良基因，既抗打又耐打。最早作为斗犬猎犬出身的比特受到广泛好评，它们咬住猎物就不松口的特点，更是其受人关注的主要原因。但在近代，一些城市内喂养的比特犬发狂失控，擅自攻击而不听主人劝导的事件屡见不鲜。为此，比特犬也成为很多城市禁养的犬种。可在部分允许喂养的城市内，比特犬也展现出了它优秀素养的一面，比如在和宝宝相处时，会把宝宝当成自己的孩子疼。它们之间的相处模式相当暖心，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都不敢相信这是之前发狂的比特犬。甚至有人对比特犬悉心教导，让比特犬承担起保护宝宝的职责。面对擅自靠近宝宝对宝宝攻击的陌生人，狗狗会紧盯着它，不让其靠近半步。一旦发现宝宝遇到威胁，狗狗就会迅速上行出击，保证不给坏人机会。这样的画面也是格外暖心。有这样一只狗狗陪在身边，相信家长也会特别安心吧。马蜂又名胡蜂，和普通蜜蜂相比，它们的体型更大，而且毒性也大。它们的分布范围广泛，若是不小心碰到马蜂被蛰到，后果极其严重。不同于普通的蜜蜂，伤敌1000，自损800，马蜂可以连续多次蛰人，这也是为什么会有那么多人被马蜂伤害。马蜂喜欢在适宜自己生存的地方筑巢，如今也来到城市内。为了消灭马蜂，人们各出奇招。老外用烟花对准马蜂巢穴发射，结果马蜂消灭了大半，自己也被蛰得鼻青脸肿，这又是何苦呢？而在这边，小伙子动用了家里的吸尘器，穿好防护服，亲自爬到马蜂窝上，对着马蜂一阵狂吸。虽然马蜂倾巢而出，可面对防护严密的小伙，他们却没有任何机会。
最后连带着巢穴统统被吸到了吸尘器内部。然而，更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下面这个用高压水枪清理马蜂窝的小伙，他的做法显然更加明智，一股脑的将水滋到马蜂窝上，马蜂的翅膀被打湿，再也无法起飞，连反击的力气都没有就被冲到地上，马蜂窝也不堪高压水枪冲击，逐渐支离破碎。在他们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，窝就没了，这也太过瘾了吧！但也要提醒各位小伙伴，千万不要去贸然接近它们。狗狗一般都知道宝宝没有伤害自己的意思，所以它们常常也是打不还口，骂不还手。只要宝宝需要，那么狗狗则会竭尽全力地陪在它的身边。每当宝宝给狗狗投喂的时候，那么狗狗也是小心翼翼，生怕自己的牙齿会咬伤宝宝。所以狗狗对宝宝的容忍性极度高，有时候尽管宝宝做错事，抢夺他的玩具或者是水杯和饭量的不理睬，有时候是狗狗最心爱的玩具被抢走，那么狗狗也不会特别生气，反而会耐心地等着宝宝玩够之后，再默默地去捡食。当呆萌可爱的宝宝遇到爱整活的萌宠，许多宝妈都担心宝宝的安全，但实际上，即便是喜欢拆家的哈士奇，它在遇到了宝宝后，也是彻底没了脾气。而在这边，宝妈就非常的放心，让宝宝和狗狗在一起睡觉。但没想到的是，宝宝半夜爬进了狗窝。当主人看到监控后，也对狗狗的反应瞬间震惊。没想到第一时间狗狗就抬起了头，察觉到了宝宝。在发现是宝宝有所行动之后，狗子突然感觉脑瓜子嗡嗡的。好在接下来他知道宝宝的行为十分安全后，狗狗这才放心下来。暖心的一幕让许多宝妈都觉得这狗没白养。水中霸主鳄鱼正躺在地上休息，一旁的猫咪却看上了地上那条小鱼干，它伸出小爪子扑腾地摆弄着，发现鳄鱼没有动静，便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将小鱼干拖走。如此大胆又放肆的举动，恐怕猫咪的内心应该非常得意吧。猫，我从鳄鱼口中抢过食物，你们相信吗？其实猫咪还有非常蠢萌的一面。这天，主人带它来到公园玩耍，这家伙立马变了样子，即刻盯上了水池中的锦鲤。大概是习惯了人类的投喂，锦鲤看见猫咪，竟完全没有害怕，还不停地在它身边徘徊。这样大胆的行为立马给了它可乘之机。随后，猫咪一爪子上去，瞬间抓到一条大鱼。一旁的主人看到后也是震惊不已，没想到这家伙的功夫竟如此了得。猫，我可是连老虎都敢打的，一条鱼对我来说又算得了什么呢？猫咪的性情高冷，还有点小脾气，有时更是傲娇的像个小公主，还喜欢和主人唱反调，但却因为它们呆萌可爱，所以人们并不会与之计较。由此看来，猫咪在家的地位真是让人不容撼动啊。